大家好，今天呢，我还是想以闲聊的方式跟大家聊聊这个走线和移民话题啊。首先的话说走线啊，就是我不站任何立场啊，我只是说这个事实，就是美国现在有511政策啊。五幺政策的话，就是反正就是大概意思就是说呢，就是为了阻挡这些无证移民啊，因为历史背景的话，就是在此时此刻啊，就是现在嘛，是美国自二战以来的话，发生了最严重的南部边境危机问题，导致了那个纽约都发生过好几次的紧急状态啊。那么换一个说法就是说呢，人太多了啊，去人太多了，导致很多危机。那么我们如果说再换着想想的话，就是说这个地方如果人人都能去，没有门槛的话，相当于人人都可以进清华北大。那你觉得清华北大还值钱吗？我觉得也不值钱了吧，对吧？烂大街了嘛。还有就是这个以前美国有个叫淘金梦啊，就是很多人不是跑那个旧金山嘛，去淘金者啊，最后呢，去的晚的人的话，都淘不上金了，金子没了啊，人太多了，那么最后都不赚钱啊，结果呢就是卖水的人赚钱了，就有点像现在这个情况啊，就是什么中介赚钱了，黑中介导致这种发财了，对吧？还有的话就是我觉得如果说你没有什么技能的话，你去了也没用啊，你还是很难生存下来啊，到哪里都一样啊。不过就像你不要说美国了，你就是拿这个北上广深来说好了嘛，你去北上广深，如果说没有技能的话，你在那边也活不下去啊，真的活不下去啊，待不下去的啊。即使在北上广深的这个刷盘子工资啊，肯定要比一些欠发达地区的话，肯定要高很多，对吧？但是你在北上广深刷盘子也是活得很卑微吧，我觉得啊。因为如果说工资高的话，你这个刷盘子就没人刷了呀，就像卢森堡一样，那个卢森堡啊、瑞士对吧？其实我当年最早的时候去日本啊，我看那个人家那个奶茶店工作人员那个招聘嘛，工资都有那个1000日元，就是折合人民币的话就1分钟1人民币啊。哎，我想这工资挺高的，但是呢，如果说到最后还是在当地来说的话，其实也不高啊，最后的话也不会让你活得非常的舒服的啊。怎么说呢？如果说你说就做这种奶茶店工作的话，如果说活得很舒服的话，那奶茶店也招不到人了，对吧？换言之的话，比如说那个卢森堡啊、瑞士啊，那他们也有服务员，也有人要洗盘子啊。说实话，你如果没有技能的话，你到任何地方都是一样的啊，它都是有这种阶层划分或者工作划分吧啊。我不是说这个刷盘子工作不好但是如果没有技能的话，你只能干这些活啊。而且这些低端的活吧，劳动力吧，你迟早会被替代的啊。被谁替代呢？不是说被另外一个人抢走饭碗，你肯定会被未来的机器人这个 AI 这些替代掉啊。不要说那个刷盘子了，就像现在设计师都被裁员很多都不需要找设计师了，像包括程序员现在也是危机感满满啊。真要说这个走线去打工赚钱的话，我觉得美国现在去的人这么多，这么内卷很多人在那边都是也是找不到工作，对吧？相反来说的话，美国那个南部边境嘛，那个陆地是吧，太容易进去了。然后呢，你最近有一个新闻，就是日本人、韩国人日元不是贬值嘛，日本人、韩国人都跑到澳大利亚打工去了，他们可以免签过去的嘛。那这样说的话，要说打工的话那真的美国还真的不如澳洲而且澳洲的话，那个交通基础建设要比美国好虽然说我没去过，但是我听别人说，就是去澳大利亚的话，不像洛杉矶这样子就是它交通非常发达基础建设非常好，而且的话，澳大利亚有个地方好像是有一条线的话，还是可以免费坐车的但是为什么澳大利亚打工工资高呢就是因为它没有走线就是我刚才说的就是人人都能去的地方，这地方就开始不值钱了那么澳洲、英国这些地方，它是有天然的屏障就是一个岛屿嘛那么你要去的话，只能要么轮船要么就是飞机，对吧？那相当于说的话，你还得有这签证，对吧？所以呢，你要考虑这个门槛问题如果说一窝蜂跟着去一时冲动到最后的话，损失的还是自己还有一点吧，就说移民吧移民不论走线还是移民的话，我觉得在国外生存，在哪里生存的话，都得有一个技能嘛也不说特殊技能，就是你要是谋生的本事哪怕你会做生意会做贸易会有一份手艺，你至少有个核心竞争力嘛。你没有竞争力的话，那真的不行
否则的话，那你就真的是很容易被替代啊。你看加拿大吧，加拿大就不是有很多雇主担保移民啊，或者说工作移民啊、技术移民啊，其实都是有门槛啊。你要说签证的话，你为什么要设置这种签证的话，移民的话，它有门槛，对吧？比如说投资移民，看钱，对吧？你有钱当然可以啊，这个最容易啊。你有钱的话，还有婚姻移民的话，相当于说实话，这个婚姻的另一方，你的配偶是帮你做担保啊，就是你没工作，他养你嘛啊。还有就是技术移民啊，技术移民的话，说是技术移民的话，我看那个加拿大的很多技术移民的话，过去啊，他们也是找不到工作啊，到最后呢，也不得不干起中介这一行了，真的很多很多啊。那要么就是有些技术移民的话，他就是转行了，干蓝领的活，白领干不了的，干蓝领的活。我就有知道朋友啊，那人家干那个电工啊，就是本身他是计算机的硕士啊，只能干电工，因为说实话，还是因为工作难找，所以呢，这个移民最重要一点的话，就是还是有谋生的本事啊。有些人啊，就是我也听说了啊，就是没有身份啊，人家还能在国外混得很好啊，但是人家就是能赚钱啊。所以说呢，赚钱应该是比这个身份更重要一点啊，就是钱还是最重要的。因为有钱之后呢，你后面的话事情都简单了。比如说你如果说你真的能赚到钱的话，你转换身份啊，肯定有办法的，肯定有办法的。还有一点的话，就是说赚钱汇率问题啊，那直白的说的话，那肯定是美元值钱嘛，对吧？那肯定是这种外币啊值钱点啊。但是你要想啊，就是说你赚3000啊，别人也赚3000啊，对吧？你赚$3000，别人也赚$3000，所以说呢，这个有些时候呢，你在当地的话，就是其实我们赚的钱就是一种价值交换啊。你帮别人刷盘子，别人帮你修车，说实话，其实这种货币啊，只是代替了你的劳动时间单位啊，其实到最后是一样的，就相当于我们玩游戏啊，传奇这个游戏吧，你正常服务器啊，我们攻击力可能是50，那如果说到了变态服务器，5000、10000的攻击力啊，你打一下他5000，他打你一下打6000，你怎么算呢？所以说呢，这个除非你真的很能省钱啊，很能省钱的话，那省下来然后到第三世界国家去花，那你这个时候是值得啊。如果说你这个单纯在那边收入，在那边花啊，到最后其实也是剩不了多少钱的啊。就跟很多人说一样嘛，就是北上广深嘛啊，很多人不是跑到北上广深去工作嘛。我们不说远的，就是北上广深算好了，那房价这么高啊，你看有多少人留得下来嘛啊？你看就拿深圳好了嘛啊，深圳房价这么高，工资也挺高啊。你还说深圳，如果说物价来说的话，其实深圳物价我看看其实也不是特别高，但是深圳的房价确实是高的。那这样的情况下啊，其实也很多人真留不下来，因为房租成本还是挺高的。所以说呢，如果说没有点本事啊、技能啊、竞争力啊，你是没法提升自己的攻击力的啊，你就这个劳动价值单位啊是没法提升的。那这样的情况的话，你在当地的话也是一样的啊，就深圳是最好的例子了啊。所以说很多人都逃离北上广深啊。还有一点的话，你也可以看到，就拿美国那个赚汇率钱到中国来花，道理一样的，就是有些人在北上广深赚到钱了，赚到钱之后他钱攒下来了，攒10年啊，退休了啊，去跑个丽江啊、大理啊这些地方去开个民宿啊，这种情况也是有的。那这个钱花了挺值的，但他这个钱如果在北上广深去开一个酒店的民宿的话，那也是超难的啊，超难的，不够钱不够的啊。那我还想说一个叫什么时光机效应啊，就是孙正义啊，就是日本软银的老板啊，他当年就是非常好的利用了时光机效应啊，就是他自己去美国留学，然后做软件，然后再跑到了日本啊，回到日本。当年美国肯定是比日本好嘛，那他为什么要回到日本呢？这最后投资日本啊，就是因为有时光机效应嘛，就是很多时候呢，这个东西在美国有，日本没有，然后他把美国东西带到日本来，就当年那个eBay啊，美国有eBay，那中国还没有淘宝的时候呢，那个马云其实也是利用了这个时光机效应啊。你们可以看这个马云当初去美国啊，然后他把那些阿里巴巴想法其实都是有时光机效应的啊。为什么孙正义后来投资了阿里巴巴呢？他其实也是利用了时光机效应还有的话就是我建议各位的话，也可以看看一些视频啊，比如说看某一个博主啊，他去委内瑞拉啊，看人家那赚的钱啊，我发现那些华人在委内瑞拉的话，
他们也能赚到钱啊。其实不是说一定要去美国赚到钱啊，其实再穷的地方也有富人，再富的地方也有穷人啊，就看你自己有没有本事啊。那时光机效应的话是非常好的东西，但是这个时光机效应的话，现在也是在慢慢的趋于这个什么呢？怎么说呢？就是平衡吧啊，就是以前的话可能有时光效应比较多啊，就像我们以前。比如说，深圳那地方啊比较发达，然后有电子产品是吧？然后你在深圳拿货拿手机是吧？500块钱一个，你卖到内地的话，可能卖800啊、1000啊都可以卖，对吧？这种时光机效应，但是现在这个社会时光机效应在慢慢减弱。当年有一个很有名的事情，就是有一部纪录片嘛，叫《含泪活着》啊，里面有丁尚彪是吧？丁尚彪的话，当年就说过，他在东京的时候。就感觉在捡钱一样啊！我看这个丁尚彪这人也不是乱说啊，他说在东京干一天赚的钱，相当于在上海赚10个月的钱。后面我查一下啊，就这个网上都可以查的，包括 B 站上你可以看一下，这个有图表的，就是80末啊90初那个年代，日本的人均 GDP 啊，那个时候日本的泡沫经济最大化的时候，相当于可能是中国的100倍吧，就是日本的人均 GDP 是中国的100倍啊。真的啊，我们可以自己去看一下啊。但是你算下的话呢，丁尚彪说的话就是他说一天比10个月的话是1比300倍了啊。那他可能一天干好多活啊。无论移民还是走线吧，我觉得最重要还是有谋生的本事啊。哪怕去北上广深也是一样啊，都是一样，都要有本事。没有本事的，没有技能的话啊，很难生存啊，也是一样的啊。到时候还是徒劳，对吧？就像我以前在深圳工作过啊，然后我发现我深圳工作的时候呢，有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就是在深圳认识的朋友啊，保质期基本上只有1年啊。这个保质期基本上就是过了年之后啊，对方经常说，哎呀，我不来深圳了啊。所以说呢，深圳也是淘汰率非常高的地方啊。如果去美国的话，淘汰率也是更高啊。还有就是我前几天还跟一个台湾的朋友啊，就是美股上的朋友，然后聊天嘛，他也说，他说我如果去美国的话，可能我会饿死了。他是说的话比较谦虚一点啊，他只是一说呢，就是说他的意思是说找不到工作啊，还是找不到工作啊，找不到合适的工作啊。那刷盘子工作其实就是等于说没工作嘛，人人都可以做的工作就等于说没工作是吧？没有门槛嘛，你也可能今天你刷，明天他刷呢，对吧？你没有任何的这个技术壁垒啊。如果说你有这种技术壁垒，比如说烧电还烧得特别好，或者说你干某一方面有特长，或者说怎么样子的，你有经验值的积累啊，那我觉得厨师的话至少还是有经验值积累，不是说你今天想当厨师就当厨师的呀特别是做这种高端餐饮的话，肯定是不一样的啊。那还有的话就是修机器啊，维修这方面也是的啊，那理发这种也是的啊。那所以说呢，我觉得这个培养自己技能还是很重要的。所以说这个人啊，不要去盲目冲动啊。听着别人在美国能赚到大钱，但肯定是有人能赚到大钱的。但是那些人的话，他不会说他没有本事就能赚到大钱的，在哪里赚钱都得有本事啊。反正都是一样啊，我觉得。那有些人的话，他适合去美国；有些人我觉得他不适合去美国啊。那看人啊，要不然的话，全世界的人才都往美国跑了。那也有人，你看。往日本走的也有啊，往新加坡走的也有啊，到哪里走的都有，对吧？你看华人以前有一部纪录片嘛，香港凤凰卫视拍的嘛，到唐人街啊，其实在全世界任何各地都有什么唐人街这些地方，都有混得好的华人啊。到最后能赚大钱的，其实都是最后搞商业的啊。你真的是有技能，只能说给你一份工作啊，也是。维持生存啊，或者说一个比较好的生活方式吧，生存方式。到最后你想赚大钱的话，还得靠商业啊。商业的话，其实能做生意的人，其实在伊拉克也能赚到大钱啊。所以说呢，还得靠自己本事啊。我只是就自己的一些想法跟大家谈谈啊。所以说，我知道有些人可能是有些冲动想法，或者说想换个人生，或者说在自己的家乡待腻了，换个地方，你可以去深圳试试看嘛。你深圳行的话。其实到哪里都可以了，我觉得深圳就是一个非常好例证啊。好吧，今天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吧，谢谢大家。